嘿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武田小萨。那你们应该都知道我是什么改名吧？对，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S7赤壁之战，对，这个，那这个是我之前玩的、啊，对，10班的了，那到后面就超难的。好，那我们开始吧。转。哦，好快哦！对，等一下，特别稍等我一下。好，我们回来了。那你们应该不会想知道我刚刚在干嘛。不是做坏事就对了，也不是做你们在想的这种事情。好，登录奖励，改音乐了。好，登录奖励就这样。好吧，自动翻牌。哦，这音乐不错听。小金袋，我来看看小金袋可以干嘛。黑包。哦，耶！领取。好，抱歉，元旦礼物还要购买，我才不要购买嘞！我才不要跟我上一次一样。那花钱怎么花？新手基金送钱吗？不对。好，那我们就去西院找张飞。张飞西院又壮又大了，跟着俺干，包吃包住，少不了你的好处啊！哈哈哈。好，接任务，那么好东西。总院长开溜前留下了通往三国和武侠的石坡隧道，俺们就从三国的乱世章节开始训练吧。好，对，稍等我一下哦。好，我们回来了。感冒真的好不方便实况啊，一直咳嗽。好。乱世指导员张角这家伙打着苍天已死、黄天荡漾的旗号，把东汉搞成乌烟瘴气。我们就从这里开始吧。好。我发现他这背景音乐还不错听呢，赞。亲，我被抢了。好，开始我们的第一次战役吧。敌方首领，黄巾军的第三号人物张角的亲弟弟张宝的亲弟弟张良，什么鬼？念那么多还不像他弟弟的弟弟。好，接受任务。这我都破完了。这什么？3的关卡3星通过，领取奖励。这是什么？哦，原来可以这样领哦。好，来主线任务：黄巾及退战挑战。这也是好，你们就自己看吧，因为这跑太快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时空正生命为零，挑战就失败了。我知道，有10个生命点。好。这是要叫我干嘛？一样打他们啊。好，那我们就一样看着他打吧。哇，这厉害！这是谁啊？这是我的小萌兵吗？何小佳。也是他名字听还不怎么样，不过看起来超强。他这整个背景音乐全部斩过全部换过超帅。有一只跑到这里了，打死你！好，继续。我忍着不动啊，打。哇，真是我吗？我看起来好屌啊！打你，这里我主攻你！哦 no， 不行这样，不能过去。张良，他在打我的小兵。啊，多多被杀死了。
我怎么被杀死了？好吧，那我们就先暂停一下。我们等一下再回来。那等一下你一定要看到我是胜利的。嘿，各位观众，我们回来了。那我们应该快赢了。对，好，我们赢了。那好像每一个就是说死掉之后嘛，然后都会一直疯狂加那个什么能力的那个，对。好，我们就随便点一个。哦，刚好在这里。好。对不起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游玩。我们剩10分钟可以玩呢。好，没关系。还乱世指导员，不错哦。出征很完美，完全没有一次紧张嘛。我刚才紧张一次啊，我不知道我猜多久。出色的你需要有出色的猛将，出色的猛将就需要进行出色的训练。现在我们就到家园里面去训练吧。今天早多。好，家园训练场。好，和小虾，然后开始训练。叉返回。好好利用训练场，提升猛将的等级。耶，好多钱。不知道这钱好多钱。下一个张老二，人称宝宝，四处作乱。速速前去除此祸害。好，挑战。蟑螂的哥哥，你是做陌上插墙的吗？好，冲啊！哎呀，一开始就给我冲过来了。寒冬正在接近。寒冬是哪位的？大家我看一下。那谁干你？要走一拳猫了你！黄金弓兵，他弓是不是打错我啊？我怀疑他弓打错了，弓应该是弓箭的弓吧？嘿，张宝，我怕我会被张宝杀了。冲啊！我要赢了！张宝你在哪？靠！用我大绝把你杀啦！嘿，胜利了！胜利通关。好，我那个，但多金钱呢？电子300，没关系。好哦，你总算把这个宝宝除掉了，那看起来一直不知道宝宝啊，那超只啊！好，交任务，我知道了。黄巾军的头号人物就是外号天宫将军，天宫将军的张角。此人学的歪门邪道，跟两眼放电，女生要小心哦。我是男的啊，大大。难道你演出吗？好，接任务。我看我们等下我们现在差不多1分多而已。好，那我们就在这里结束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先结束吧。那如果喜欢我们片的左下角订阅和喜欢，可以随时接收我的最新动态。那记得要支持我，我是武田小萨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